选战前哨战开打，新竹市长林智坚、副市长沈惠宏将请辞投入年底桃园新竹市长选战，遭到民众党立委高鸿安痛批。新竹市正副首长双双请辞，让市民成为孤儿。对此，新竹市副市长沈惠宏则回应：“请辞参选是责任政治，代职参选才是脚踏两条船。”这场选举并不是我的个人之争，而是城市幸福的保卫战。请辞参选是责任政治，代职参选才是脚踏两条船。我不可能一边继续领国家的薪水，一边选举。高委员是否真心，是否有决心，是否还有犹豫，那我相信高素质的新竹选民会有所决定。我还是会一如既往在新竹照顾大家。对于未来桃园新竹选举是否有联合竞选的氛围，沈惠宏也说，桃竹一直都是共同生活圈，或做事连线，之前在防疫、抗旱还有文化交流一直都有合作，相信未来会在五羊高架往南延伸轨道建设，还有其他建设智慧连线，桃竹中央一起努力。记者简淑琪新竹采访报道。